大家好啊，今天是我们的最后一个例会的起草课啊，然后今天我们的主题呢是民国少年啊，可以看一下参考图。那我们会画到一点小动物啊，画到一只小鸟啊，然后的话呢，因为我自己的这个风格的话，就是会很喜欢一点点那个东西结合的感觉啊，中西结合的感觉。然后民国这个时期的话，其实也本来就是这样一个时代啊，当时有很多的那种少年，他是有那个留洋背景的嘛，对吧？所以我就是会把这两个稍微结合一下，然后可能跟大家想象中那种特别点的、特别传统的那种民国风会有一点点不一样啊。好的，那这个是我们今天的人模啊，相对来讲的话呢，它的整个身体还是比较舒张和直立的，啊，主要的动态来自于一个体块的扭转啊，就是我们的这个胯部、胸腔到这个头部啊，这三个体块之间它有一个，特别是头部有一个很大的扭转啊，形成的这样一个动态。然后今天这个头部呢，会稍微有一点点偏仰视一点点啊。好的，那我们就开始吧。一上来我们还是把这个画笔的透明度全部都取消掉啊，然后用一个没有压感的笔刷，先对胸腔和我们的胯部进行一个大概的范围的划分啊。因为这个肩的话呢，会稍微的有一点点倾斜啊。注意这个肩胯的一个宽度比。还好哎，其实这个上面放的是一只鸟，没有那么惨哎。我们可以在这个上面添加一点中线，你可以把它改成落叶。好的，现在我们给它加上一个四肢啊。抬手臂的话，肩部会上移很多，呃，应该是怎么说呢？视觉上，它那个肌肉吧，它的那个嗯一点变形啊，会让你感觉上移很多。那抬手臂本来这个骨头确实是有上移啊，确实是有的。那看你移到一个什么幅度嘛。它那个三角肌啊，然后连着那个斜方肌啊，
它本身视觉上面确实因为这个肌肉的变形，三角肌的拱起，肱二头肌的拱起，它会有一种位移的感觉啊。长衫，所以我飘起来了一点。其实它是讲到这个长衫，其实它因为这个服装啊，它也做不了很多特别就是下肢特别复杂的动作。嗯，比如说有一些什么腿曲起的一些战斗姿势啊，你然后放在这种服装里面就是很不合适，就是很难表现啊。它比较适合稍微静态一点或者微动态的那种，然后或者是一个很优雅的坐姿，那也可以啊。所以我们不是经常讲说这个例会有时候跟你这个服装嘛，它的那个形式，有时候为了表现能力的话，它其实是有限制的。什么样的衣服它的那个动态，可以包容的最多呢？就是那种布料很少的衣服，那你怎么摆都是很好看的。比基尼也可以，比基尼欧美布料也是有点太小了点，太少了点。我前段时间画了个比基尼的事。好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手臂啊。手臂的话呢，这边我打算让他拿一个，就是比较这种偏那种西方复古的这样的一个行李箱啊。好的，然后我们把它的脑袋加上去。好，我们在整个头部大概先找到它的中线啊，
1/2，然后再1/2向上一点点，先画一条辅助线啊。它的上面我们给它画一条辅助线，这边是一个眉毛，1/2偏上的一个位置，我们给它做一个眼睛的位置。调整一下它的一个头部的大小啊，以及它的一个位置。这个头呢可以稍微小一点啊，在胸腔的2/3就可以了。好的，然后我们可以整体的调整一下。加大它的一个肩部的落差。这一步的话呢，如果是人体画起来比较棘手的同学啊，你要稍微的多留意一下它各方面的比例是不是看起来是比较合理的，是尽量改吧啊，有时候改到一个自己看不出来的地步那就可以了。就目前这个阶段已经是 OK 了。好了啊，差不多了。接下来我们把它呢透明度降低啊，同样还是接下来要用线条去表现出整个人物比较具体的这样的一个人偶人的状态。
这条辅助线注意啊，这个人物的上半身会有一点点仰视啊，所以这条线其实会有一点点这样向上拱起的这样的一点透视啊，你可以给它稍微做一点，给你自己一点暗示啊。比如说接下来画服装的时候，对不对？我们就知道，如果这里有水平线，那么它应该会是一个什么样的透视状态？1/3左右啊，是我们的画布。好，把我们的手臂当做一个圆柱体去理解。注意我们画人偶人的时候，关节部位的这些弧线啊都是非常重要的。我们把这个手部的分解给它做上。1/2左右啊，这边这是我们小拇指连过来的一个肉垫。你把这个分组给它分一下。还是一样，我们现在这个阶段分组的话呢，只用分2段啊，就中间这个第一个指关节给它分出来就行了，后面的都不用。注意手掌和手指的比例啊，随时的调整一下。
这边的1/2哦，出去，1/2差不多出去，是咱们的大拇指的一个指关节。好了，来到了我们左边的这只手啊，这个手也是基本上都被布料所遮挡了，所以它具体的一个肌肉起伏的话呢，也就不是特别重要了。同样，我们还是做一下它的一个结构啊。1/2左右是我们大拇指的这个肉垫所在处啊。然后我们调整一下手部的大小。好的，最后我们把这个腿部完善一下就好了。这个腿部的话呢，就比较简单了，对。民国时候的话，基本上是穿一个皮鞋啊，受要么是皮鞋，要么是应该是布鞋啊。但是我看现在基本上这些模特儿他们去拍民国的图片的时候，一般配的都是皮鞋。那我们到时候就换一双牛津鞋好了啊。对，留洋的话，它可能是皮鞋。所以说嘛，这个时代它的服装本来就有那么一点儿中西合璧的感觉。
这是真的吗？我来看看。嗯，确实。肥猫，停止你的肥言肥语。啊，看整体再稍微的修改一下哦，调整一下。十分的优秀哎。好啦，好，接下来我们就在这个基础上面，把我们的人物他的那个基本造型啊，我们给他搞定。我是想像他们两个这样子啊，这个分两种，他们有一些那个民国的人呢，他直接穿里面那条长衫啊，那么我就觉得说在作画的时候啊，它的层次感就有点不太符合我的习惯，我觉得层次感太少，就一层嘛，对吧？然后它的图案的话呢，基本上它就是一个平铺的一个纹理啊，整个就会显得比较的素净吧啊。然后我就觉得说那种情况，在有背景有场景的情况下，它其实是特别好，它特别容易跟周围的这个场景相那个就是相融合在一起啊。场景越复杂的话，你这个主体就要越素嘛，它有个对比啊。然后因为我们这个是例会嘛，然后我就肯定要花俏一点，所以我讲前面的话呢，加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小褂子啊，然后头上也戴一个像他这样子的那种小礼帽，对不对？然后身上的话呢，拿一个这个样子的一个行李箱啊，但是的话呢，也要稍微表现一下这个人他是一个中西合璧嘛，对吧？然后我就觉得，哎，他这边这样子的一个手串啊，然后我就觉得可以稍微加一点这种玉石的一个元素在上面啊，再加上一个盘扣啊，整个的话思路就是这个样子。可以戴眼镜，可以戴眼镜，我也有画了戴眼镜的版本，也有一个没有戴眼镜的版本，这个看你们自己吧。眼镜也就是加了一个圈，哎，这个金丝眼镜就很难画了，因为它现在这个人很大，然后这个背景的话它又很亮，它是个例会嘛，对吧？它金丝就很难表现出来。金丝什么时候容易表现？你整个背景是很暗的时候，然后你加一点点光在那个边缘，不用把它画实，那个时候画金丝眼镜是最容易表现的啊，最容易体现出来的。所以要画的话，也只能画一个黑框眼镜啊，也没有像金丝这样子的这种感觉，you know，稍微淡一点啊。好的，我们还是先从脸蛋子开始啊。可以画，可以画，当然可以。然后把图层关掉，你就可以拥有一个戴眼镜和一个不戴眼镜的小少年。先在这里放一个东西先啊，眼睛要对得上这个东西。好，我们先来画五官啊。画仰视的话呢，大家要记得啊，这个五官透视里面，我们那个上眼睑和下眼睑的一个曲度的一个变化。再做一个
眼珠子的时候的话呢，我其实还是比较推荐大家可以先这样子用这种折线去做，什么东西做造型都用直线去做啊，其实会方便很多。然后你到后面的时候再用曲线把它连起来就好。点一下高光，聚一下焦。好，它的下眼睑的话呢，透视应该会更加的明显，对不对？因为他眼睛往上看了啊，所以这个时候你在画的时候的话呢，注意一下，它这个上面这个眼睑跟眼球相接的位置要稍微的看起来宽一点，然后下面这个眼睑跟眼球相接的位置要稍微的窄一点啊。然后我们一般眼睛向上看，像我们现实生活当中下面会留眼白出来，对不对？但是我们二次元嘛，对吧？我们这个东西就不要画成一个三角眼啊，三白眼，略略美化一下，它就是这样的一个造型啊。他的下巴本来来讲应该是要有双下巴的，对不对？但是我们二次元的美少年其实有双下巴会有点奇怪，就除非说你画那种很成男的，那种本来就很强调结构的那一种。所以下巴的话呢，我个人的习惯就是把它稍微的留长一点，然后没有做一个双下巴的处理。这个其实画色块的时候也可以给它一点阴影，也没关系。嘴巴这些的位置相对来讲啊，它都要稍微的向上移一点，都要稍微的向上移一点点啊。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头发。头发呢，我们画一个中分啊，画一个中分的短发。同样的话呢，我们还是从外轮廓开始啊，稍稍给它来一点点飞舞的感觉，用这种长长的折线啊，咱们画出大致的外轮廓。
找了发际线啊，然后我们还是一样，在刘海部分的话呢，主要就是要进行一个分组，这是一个大组啊，这个大组的话呢，就左边这一片，我分成了3个小片啊，右边啊第一片，第二片，第3片就连到外面了，这边就可以搞一点碎发出来。这边是鬓角，要连出来，可以顺着它的发饰给它搞一点小碎毛出来，顺着它的这个大的这个发带的一个趋势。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头发呢，仔细的把它的造型给它做出来啊。这边我们还是草稿来着，所以你的线大可以放松一点。他们的起始点啊，都是从这个点出发的，注意一下啊。这个时候头发就不要突然出现一个这样子的，对吧？它这个点就是来自于这个方向，那就有问题了，显得很怪异。瓶颈也是有的，
松一点啊。像这种碎发啊，它的那个存在感就不要太强，知道吗？不要跟主发带一样，搞一个特别粗、特别长、特别厚的放在这里。它们已经是一个，根据它的这个发型来讲的话，它边上的这个头发应该来讲是，比较短、比较碎啊。然后的话呢，我们这个分组也不会分的这么大一个了啊，所以这个要注意一下。应该来讲，你的注意力应该是放在我们的这个刘海这边。那这个也要结合具体的发型啊。看一下整个头型啊，这边给它搞一个穿插。然后根据整个发型啊，微调一下我们的脸。接下来我们来到下面的这个衣服，这边应该还要有一个耳朵，这边能看到一点点耳朵。我看一下哦，这个结构的话呢，它是这边会有一个高领，先画出整个高领的一个水平线来，较为宽松的高领。中线部分的话呢，我们给它做出来，然后以中线为基础啊，我们给它两边开一下。完了底下的话呢，我们会是一个小褂子啊，我们小褂子也给它把大致的轮廓先做出来。这边因为仰视啊，所以它这个弧形就不太明显，大概是这样子，对不对？下来啊，它边上两边是镂空的，出一个袖子，对。然后整个人物它的那个受到一点点的风，往这个方向吹，对吧？这褂子我们也给它稍微来一点点，不用特别的明显。基本上到我们的这个嗯胯部的上面就可以了啊。
这边的话呢，我们给它来一个斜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叫什么什么东西？这样的一个结构，从这里可以开出来。易经，嗯，不知道，不知道它的学名叫什么，应该是吧。这边肯定会有一些盘扣什么的，但是我们现在不用加啊，我们到那个上色的时候给它加上去，非常简单。OK，然后我们看一下里面的衣服，里面的衣服它是一体的啊，长袍长袖，对吧？同样，我们还是先做出它的一个外轮廓啊，这边的起伏其实跟肌肉会有点关系，大概在三角肌这边稍微的起来一点，对不对？肱二头肌这边稍微起来一点，这边会有一个结构线。哎，其实褂子这边有没有我还真不清楚，但是这个结构线反正没有也得加，把它宽松一点，宽松一点，宽松一点。在这边的时候的话呢，哎，它有个透视了，对不对？这边会有点衣褶，我们把这个外轮廓先放在这儿，对吧？这边外轮廓做一下，这个就很简单了啊，也是结构线。那这在我们的肘关节这里，经常怎么画的立体又能表现人体结构啊？嗯，就你首先得了解人体结构嘛，了解透视和人体结构，这两个是最要紧的，这两个是保证你的人物可以不像纸片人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础。然后这两个都了解了以后啊，其实你基本上衣服已经像模像样了，只是说褶皱上面会有点不自然。不自然的话呢，你就要了解一下褶皱的类型。这三个点如果没有做到的话，就基本上不太可能完成一个比较立体的衣服了，它的困难就会比较大。这个就衣褶这边稍微的有一点点褶皱就可以了啊，大轮廓就放在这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面的这个长袍啊，长袍的话，咱们不是有一个风向是这样子，稍稍有点吹毛，对吧？本来的话它全挡住了嘛，全挡住了，我感觉就是会稍微显得有点死板了，所以咱们给它一阵风，把它稍微吹起来一点，这样啊，能理解。吹起来的话，这边给它一个卷边，对不对？卷边给它一点啊。然后如果有同学想画衣服，但是呢又觉得练那个单纯的临摹褶皱比较枯燥，你们可以先从小女孩的裙子开始画，那个是一个很好的过渡。后面你看后面啊，这边不是分叉嘛，对不对？岔开来这个绕到后面去了，绕到后面这边也给它卷起来一小块啊，这边记得连过来这条线啊。
那么这个袍子前后就吹起来了，对吧？然后底下的话呢就是一条裤子啊。了解了这个袍子的整个外轮廓以后，接下来我们就给它加入一点褶皱啊，让它变得这个更加的有细节，对不对？比如说这里有个结构线啊，这个点和这个点和这个结构线之间，它肯定会有拉伸的关系，对不对？所以它肯定有拉伸褶皱放在这里啊。这边的话呢是一个挤压关系，对吧？这边的话呢会有一点点堆积，这边的话呢我们给它一点结构线，我打算在这个袖子这边呢加一点点的花纹吧，对吧？好了，这边这个袖子就其实就可以了。这边的话呢，基本上就是在腋下一点点的挤压褶皱，对吧？然后这边会有一些堆积纹的比较松的褶皱，因为它平时会有那个手弯起来的动作，所以这边它就不会这么的光滑。下面就垂直就这样放着也没关系啊。其实应该还会有一些细小的褶皱，但是我们抓主要特征就好了。这边的话，我们就顺着这个风的形式啊，稍微添加一点点就可以了啊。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把这个裤子给它完成掉。裤子的话，其实就是西装裤啊，一般都会穿一个西装裤在里面。也不知道它叫不叫西装裤，可能它不是西装裤，就是我们中国以前民国的时候，可能也有这种黑黑的裤子在里面。总之就有一点打底的作用吧，它不可能都不穿。要叫它打底裤吗？这样好吗？这裤子的话，反正也是一般来讲都会是深色的，因为除非你这样不好吧？那除非你全身是白色的衣服，你里面穿一个稍微配浅色一点的裤子，其他的啊稍微带那个一点重色的，你里面都是搭深色的会比较合适，而且男生嘛，对不对？基本上是在裤脚这边，我们给它一个堆积纹。这个大褂是分开的两块布料吗？这个啊，哦，下面这个长袍吗？不知道哎，他剪裁的时候不知道是不是两块布料哎，有可能是两块吧，然后中间拼起来，底下我们堆积一下，稍微给一点纹路就可以了。我画的是两块分开的布料吗？我也，你说，就是刻画的时候嘛，刻画的时候它的纹路是一样的，但是我现在肯定当做两块，一块前一块后嘛，这样子去画嘛。哦，刻画的时候它的花纹也是一样的，这个前后如果花纹不一样，显得也
有一点点，有点怪怪的好像。好的，鞋子又到了咱们的鞋子环节啊，还是一样啊。这个大家现在画了几次以后，应该已经比较熟悉了这种站立的站姿啊，这个站姿基础站姿，它的这个鞋子的分块分区应该怎么画，对吧？哦，它是分开的，它前面一块布，后面一块布，它是分开的，前面一块布，后面一块布，后面一块布，然后中间这两个边给它缝起来，哦，是这样的。然后这边也会留一个空嘛，等于就是这边和这边跟后面的布是缝在一起的，对，下面这边这两边都是独立的嘛，是这个样子。Yes，嗯，不可以。好的，现在我们把手给完成哦，这边小拇指这边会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凸起啊，根据我们之前的一个结构线啊，我们下意识的要把这个指关节稍微的表现一下。本来就表现第一个指关节，对吧？这边第二个指关节，现在也稍微给它做一下啊，不要把它理解成一个完全的直线。注意一下这个线和后面的这个大的这个指头，它要连在一起的，不要给它画断位了。
先管后面的这个，这个转折的地方就是第一个指节了啊。这边有四个手指，中间可以分一下。然后然后我们再给他安排一个行李箱啊，这个行李箱我们就直接把它理解成一个嗯小小的长方体就可以了。这个结构啊，其实也就是一个把它拆解，先拆解成一个小的长方形，然后把它连下来就行了。结构上让它连得起来就行，调整一下。好的，我们再给它加一个这帽子。那像这种情况的话呢，这个帽子应该说是只能看得到一点儿这个边线，跟我们的那个叫什么海军风那个会有点像，圆圆的这种小礼帽。
嗯，这个角度还好。那看你什么角度，还有是什么类型的帽子。有些帽子它戴起来肯定对发型是有影响的。整体的给它调整一下啊。主观上面整体的自己看着调一下啊。也是还是一样，这个阶段的话，我有时候会做的稍微久一点，就做到让自己适应为止。人体也会有一些微调。穿了衣服以后，再这样做一下的话呢，会让这个人体跟衣服之间，它就更加的和谐一些。有时候有一些衣服，嗯，穿了以后，人体它调整了以后，可能在本来不穿衣服的情况下，会是有点点失调的，但是穿了那个衣服就很合适啊，这个就是这一步的意义了。
车。很多了。那么我们这节课最难的地方就已经结束了，剩下的话呢，我们就要把它这个线稿描一遍啊。又到了描线稿的环节，大家有什么问题都可以问啊。注意经常的翻动你的画布，转动你的画布。在描线稿的时候，同样也可以对整体的一些造型啊、局部造型啊做一点微调啊。可以注意一下前后关系。啊，随着它越来越贴近你的脖子，你的这个头发应该来讲也是越来越细啊，越来越碎。嗯，脸部的话呢，这个线一定要碎碎的，但是不要太毛糙的去给它完成。
这个两个眼珠可以稍微有一点透视，这个应该稍微小一点点，这也不是特别的明显。衣服啊，这种时候啊，这种时候这个结构的时候，其实就有时候就会说那种宁方勿圆，能理解吗？就转折的时候，你可能现实生活当中这个绣果它不会这么方的，对不对？它是布料嘛，可能是软的，但是因为这个有结构，有时候我们就会加一点这样的直线进去，搞一点角度出来啊。立方物圆其实是一种跟现实生活相比，它有一点点夸张的那个手法。不是让软的东西变硬，是强调结构。
就是不是说在这里想要表示这个衣服它变硬了，不是这个意思，只是想强调一下，这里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转折的一个原理在，一个结构在。就比如说像你画到一些关节的时候也是一样，你会专门把它画的比较尖锐一点，不是说你现实生活当中你这个肘关节就有那么尖锐，对不对？你自己摸摸自己的手关节，肯定还是一个比较圆乎的这样的一个骨头，但是你画一些城南的关节的时候，肘部这块弯曲的关节，你很可能是这样子的，就真的是这样子，就这么很尖锐的一个结构放在这里。啊，那它其实不是强调说这个东西它是很硬的，它就是在这里此处就变硬了，它就是跟你强调一下这边有一个这样的转折，它是这边有一个这样的结构，是这样的一个意思，能理解吗？此处有骨头，此处产生了转折，跟其他的这个软的地方相比，啊，它相对来讲显得这个结构性强一点，就所谓的你说的硬一点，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就给它夸张化一下，或者像一些城南的时候那些手指头的关节，对吧？它可以完全处理成一个方形，那其实你现实生活当中这个手指关节再怎么样，它也不可能是一个完全的方形，这个就是一点夸张，它强调的其实就是那一点点结构。
这个我们只要做一个几何就行了，结构都不用做。但是这个长方体透视要记得做对啊，不然你后面的细节刻画就都没用了。一个平行的长方形放这里就 OK 了啊，就 OK 了。这个也可以搞一下线，当做一个辅助线。好，我这个行李箱可以再搞大一点，感觉有点太小了。又到了我们一年一度巡查的季节。后面这个圈圈可以先不用理它。哎呦，后面这个圈圈可以先不用理它。我把它单独做一个图层了，为啥呢？因为这个头发的正形比这个圈圈要来的复杂多了，而且我也用得到了这个头发的正形。那我就先把这个圈圈拿走，圈拿走。我们把透明度都取消掉啊。今天这个感觉如何呀？应该不是特别的困难吧？在前面画了3张的基础上，感觉还好啊。优秀啊，实在是太优秀了。
好的，宝贝，我们我们我们一刻一度的这个悲伤大会。对对对，小鸟下节课，跟着那个色块一起放。放过我。好的，好的，我相信你。虽然我知道你经常在其他的领域也是如此的活跃，但是我相信你是 miss 我的。下一期的事情，下一期再说。下一期要不要画古风？女孩子上难度，古风就是医者，但没想好怎么搞。古风加个男的，嗯，感觉上次好像有人跟我讲，下次要都是女孩子，我仿佛是答应了，好难办的哦，你小子安排的还挺好的，没想好怎么搞也能搞搞，也可以搞搞。古风画起来就是挺麻烦的，这个东西是，但是是我的兴趣来着。和服啊，背景哎，古风2个小时、4个小时都不一定画得完了。其实这种正比的还要背景的话，他就得要3节课可能才能画得掉，2节课画不掉。和服和有个和服就不能打古风的主题咯，会有人出警的。嗯，对呀、我也感觉。OK，非常完美。这个方法真的很好。
浅浅调整一下，擦擦，剪剪，剪剪擦擦，基本上都没有什么问题，真的是神仙方法。后面就搞个，后面就搞个圈圈，给它罩一下就好。哎，这个跟你讲，我之前那个画了一套那个中华风的嘛，对不对？你们记得那套啊？然后当时我们打的主题的名字打的是什么？中华风洛丽塔。哎，就是这么一个很大众的主题，因为我当时跟主催两个人就很为难了，就想来想去说什么好，因为好像他们有很多的那个分得很细嘛，什么汉元素这些可能都会踩到点，搞了个很大很大的就中华风洛丽塔，这样都吵起来了。我好像有一个评论区，我记得也有在那边一直讲，就说这个不是中华风洛丽塔，怎么怎么，就一直在说这个东西。然后我只是觉得好看，然后就打揉着画画而已。对，这些中间细致的这个区分，我其实不太分得清楚。OK，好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把它做一个铺色，给它铺起来。也是一样啊，我们首先做的是一个皮肤，画了这个民国以后，接下来就我要画一套民国的女孩子，想想就开心。今天的这个头发是一个，嗯，民国加洛丽塔吧，旗袍应该也会杂糅一些。反正我本来这个风格就是东拿一点西拿一点，主要是想画一些一些玉，然后再加一些新的那个时候洋气的东西，感觉这种挺好玩的。
眼睛，我们今天搞一个绿色的眼睛。然后我们搞一下里面的这条长袍，用一个偏浅的绿色，好的，外面这个马甲，我们用一个黑黑的颜色，没想到吧，是一个黑色，黑色做底。我觉得这个绿色特别好看，哈哈哈。啊，不用不用，黑色就随便来个黑色就行，看起来像个黑色就可以了。它已经没有光了，其实它也已经失去了色相，它已经失去了色相了，你懂吗？所有的光都已经被它吸收了，失去了 everything。随便色相的黑色吗？我看是不同颜色的黑色，有吗？那个那个那个黑色，那个黑色跟这个黑色还有点不一样啊，这样子吗？其实也差不多了，也没什么太大差异，看着那个就可以了，看着和谐就可以了。那个黑色的话，当时还是做一个渐变的，然后它其实有很多不是黑色，是灰色来着。这个的话，有一部分的黑色应该会做一个扁平化的处理，还是把它盖掉比较好。马甲、鞋子，鞋子的话，反正肯定到时候是，跟前面的比较相似啊，它是有一个渐变在里面。两个黑色线，
好的，然后后面的这个帽子，然后还有一个箱子，好，然后在这个马甲上面会搞一些花里胡哨的东西，因为它肯定是要有花纹的，对不对？嗯，这样随便糊一下。哦，我做了一个修改，东西应该是跟里面这个衣服高领是连着的，但是我后来我决定把这个马褂做成一个高领的，这个应该也不违法，所以我就把它做起来了。太好玩，我看不见。这个先随便搞点花纹，大家这次的铺色这步不用做也可以，我就是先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就铺到刚才那样子黑的和绿的就可以了。咦，都在这里面，没事。好的，然后这个上面的图案的话呢，我是打算搞一个，我们比较点的一个主题嘛，就是花鸟，然后底下的话是要点那个叶子，这颜色用的会脆一点。
这个团练会有正课吗？怎么会呢？什么叫正课啊？啊，录屏哦，录屏啊，你想要什么录屏？你说出来，让我掏一掏，让我掏一掏哦。我有的话我就掏出来给你。这步就跟我自己平时设计的时候特别像了啊，就大刀阔斧，想到哪里搞哪里，都不用太在意那个细节，要紧的是色块，还有你初步的对它的一个造型的认知。你如果只有色块没有造型也挺痛苦的，因为你后面你得硬凹一个造型给它，除非就不深入进去嘛。我很喜欢肥猫动不动这种灵魂提问。对啊，你为什么不听课去画多巴胺呢？你这样跟上语文课补数学作业有什么区别？说的也有道理，说的有些许的道理呢。
好的，暂时就是大致就是这样的一个设计啊。那么今天的这个内容的话呢，就到这里就结束了。还是一样，大家刚才铺色的时候可以铺到刚刚那个黑绿那一步就可以了啊。后面这个其实没有铺也不要紧，我们可以直接细化的啊。好的。那么同学们，你们还有什么问题吗？那肯定要贵气啊。每天都在说什么虎狼之词，应该没有问题，对不对？那我们就下课喽。那我们下个星期六是我们的最后一节正课喽，我们要把这个画完喽。大家加油哦，画作业。好的，拜拜，拜拜。